来关心的是，在台湾一夫双妻怎么会是合法的呢？台中有一名男子，他跟他的原配呢假离婚之后又跟第三者结婚，由于两个人离婚证人并不在场，所以最后法官判离婚无效，那么男子跟原配的婚姻关系还是存在的，但是呢法官又认定第二任妻子他其实是善意的第三者，所以阴错阳差看到非常罕见合法拥有两位妻子。林小姐拿出判决书，说法官判定她和丈夫婚姻的关系仍然存在，不过她不明白丈夫为何贸然和别的女人结婚。如果以他们生小孩的时间往前推算的话，那是不是表示说他们很早以前就在一起，就瞒着我在一起，那是不是因为这样所以他才要来骗我让我签字离婚？前后两段婚姻，一段判决离婚失效，另一段登记入籍，丈夫几乎等同于同时拥有两个太太。林小姐在牢外苦等坐牢的夫婿整整五年，却换来这样的结果，她无法接受。我做我该做的，我只是在保护我自己，因为过去这一段婚姻里面我受到的伤害太大了，大到我可能从今以后我不知道我该怎么去爱一个人。因为丈夫和自己先办理了假离婚，随后却和他人相恋，林小姐决定提告，不过丈夫却在诉讼期间和他人结婚，甚至一二审的判决结果都出来了，丈夫却和他人共组家庭，还生了个女儿，疑似有钻法律漏洞的嫌疑，坐拥双妻。天下乌鸦一般黑，所以我觉得一个人会比两个人还要来得自在轻松。一纸判决说明林小姐和丈夫还是夫妻，即便法律认定丈夫再娶的女子是善意的第三人，林小姐决定带着离婚无效的判决撤销丈夫的第二段婚姻，要确保自己的地位，捍卫自己的权益。中央新闻连家庆、张俊栋台中采访报道。